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日前有一名女网友表示，即将嫁入男友家，发现婆婆和小姑经常未经她同意擅自拿她东西，小姑甚至连婚戒也不放过，还辩称想借贷，让她上网发文求救，网友该怎么办？这名女网友在 PTT 发文抱怨将和男友结婚，近期也搬进男友家，和她的父母妹妹一起生活。生活一阵子后，她发现男友家人很不尊重他人隐私，大家想拿什么就拿什么，导致她的私人物品常常不见。她举例自己买一罐染发专用洗发精，放在她与男友房间的浴室，没多久那罐洗发精竟被拿到公用浴室去。女网友进一步提到，男友妹妹也常向她借一些饰品，她当然大方出借，岂料这位来小姑连婚戒都不放过，一直吵着要借贷，让女网友不解这是什么心态。不少网友看到都怒了，都劝原 PO 搬出去，赶快划清界限，婚戒哪有人再借贷的，这小姑也会跟别人借男友吗？也有网友建议原 PO 跟小姑说，国外有个传说，带别人婚戒会嫁不出去，让其他网友大赞。